就是我的感冒好了，不是新冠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小白，我现在还在他们老家比尔干节，然后大家应该能听出来我的嗓子有点感冒，对不对？我也不知道是不是新冠，希望不是吧？因为我来这边之前，我老公就是我小孩他爸，他感冒了，来的路上他康复了，然后我感冒了，我不知道是来的路上受凉了还是咋回事儿。反正现在我是有症状，他现在是没症状。前2天有一点点的发烧，就是可能是算是他们这边是用100度，97度是正常，然后我是100度，那个应该是华氏度对不对？然后可能折合就是38度左右吧。然后现在我都没有发烧的症状，但是我还是有点这个鼻塞，然后嗓子有点不舒服。现在在这边也没办法检测，因为有点工作还没有做完，只能回嘉都之后再检测。然后我在这边也没法称体重，有好多人问我小白你现在多重，我也不知道。然后我也没办法称体重，我今天就找了一个我老公他妹妹的衣服穿一下，给你们看一眼他们参加 party 的衣服。然后我老公他在外面喝白大衣，然后我给他发了个照片，我说哎，我现在要去参加 party， 他现在在回来的路上，我们一会儿看他是什么状态啊。我们看他，我跟他说我已经参加 party 走了，然后他给我发消息说他在回来路上，我都没有看他的没有回他的消息。现在他应该马上回来了，我一会儿给你们看一下他的症状，他的表情。因为我藏的位置不太好，就是太明显了。回来之后，他打开一间屋子没有，打开第2间屋子就发现了我，然后我也没有拍到他的表情，反正就是，他以为我出去了，但是我没有出去，没有太大的表情，有一点点的就是找到我之后的小窃喜。就是这样的衣服，小白找了一身儿。小白胳膊特别粗啊，你们有什么减胳膊的诀窍没？就是胳膊怎么减，你们谁知道可以告诉我。然后我觉得我真的要好好减肥啊，减下来可以买衣服穿。小白现在已经从比尔干节回来了，现在在嘉都。然后还有一个消息就是我公公他也感冒了，然后工厂里也有2个人生病了，所以不知道这一波到底我们是得了新冠还是感冒了。然后我公公去已经检测了，核酸检测是阴性，然后你们可以看出来我已经康复了，就是声音也过来了，然后感冒的症状也没有了，也没有发烧，也没有咳嗽了。然后就是我现在是很正常的，就跟我老公之前的症状一样，就感冒了2-3天，然后吃点药回来了。就是我从比尔干节回来的时候就已经康复了，现在是完全的没有任何的感冒生病的状态。还有就是我们在比尔干节的时候，我跟我2个妹妹还有妹夫，我们一直都在一起，然后他们也没有把我隔离或者什么的，然后他们也没有感冒的症状，因为我们天天在一起，然后我生病他们也有照顾我，他们也没有说生病呀感冒呀，没有这些症状，所以我觉得我应该是普通感冒。然后我公公跟工厂2个人同时生病感冒，我公公现在还没有完全康复，但是已经做过核酸检测了，是阴性的。所以我感觉我们这波可能是季节变化，就是加德满都或者尼泊尔季节变化，所以引起我们的感冒啊。然后还有就是我回加德满都了，所以我也称体重了，我今天体重是131斤，就65.5 kg。虽然离我的65还有很1斤的距离吧，但是我觉得努力可能就达到了。然后我现在的下一个目标就是60公斤，就是120斤啊，120斤还是挺重的，但是目标得慢慢来，对不对？慢慢减肥吧，反正减肥是个长期的工作。然后很多人还在问我，就是为什么怎么减的肥，我就是少吃主食。就是少吃主食，就是米饭面条呀就有控制。然后前一段时间老早之前了有运动，最近也都没有运动过。最近很久没有运动过了，自从我的腿磕伤之后就没有加入过运动。但是确实也比之前，至少是比最开始做自媒体拍视频的时候要瘦了，对不对？因为你们关注我时间比较长的人肯定也能看到我之前的时候，就是那个脸要比现在大1号，对不对？虽然现在也很胖啊，这个我也知道，但是至少是有变化的，对不对？这是很鼓励我的，所以我还要继续减肥啊，继续的加油。这期也就是跟大家说一下，我感冒已经好了，不用担心，就是我的感冒好了，不是新冠，不用担心啊。有很多朋友就问我，所以不用替我担心了。然后这期我就分享到这里吧。我是小白，常驻尼泊尔的小白，喜欢我就关注我吧，带你看一个不一样的尼泊尔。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